我觉得我快聋了，你啊天啊，那是追星虫吧？那我听到了，过去了。这首歌也是我有一阵时间单曲循环的歌，嗯，就是我是个眼窝特别浅的人，其实我又胆小又爱哭。没事没事，难得你今天在你偶像面前，这样难得的近距离听他在你耳边唱，虽然有点延迟，延迟好了，延迟这个真的，哇！大家现在一起来听。我就唱了一个最后含有披星戴月的那一小段儿，嗯，对，我从。风吹乱了我的头发，我知道你在这儿呢，下次在春光中见。Ah!